初听周华健，被他独特的嗓音所吸引。又与好友组成了 Dusty 乐团，并且参加了香港无线电视台组织的第二届业余歌唱天才比赛，而凭借着参赛歌曲 Wonderful World 获得了民歌流行曲合唱组冠军。而在得到认可之后，周华健是越发坚定了自己未来想要去追寻的道路。1982年，在父母的阻拦之下，周华健不得不选择了台湾大学的数学系。虽然远离了家乡与伙伴，但是他还是没有放弃他的音乐计划。在上学之余，他还会到西餐厅做驻唱歌手。毕业之后，对于音乐炙热的火焰，不知不觉就已经变成了熊熊烈火。他没有去选择触手可及的安稳，而是继续走在了充满着不确定的音乐道路上。靠着翻唱歌曲养活自己的周华健，在1985年被新生唱片公司看中，并且着手录制专辑《最后的圆舞曲》，这让踌躇满志的少年开始看见了希望。可惜好景不长，在专辑录制过后即将发行的前几天，唱片公司倒闭了。失落的周华健不愿意眼睁睁地看着自己已经录制完成的唱片就此埋没，他开始不停地去各家唱片公司、电视台推广自己的唱片。可惜现实是如此残酷，即便是他拼了命地推广唱片，也没有在台湾激起一丁点的火花。面对时代的不认可，他没有灰心放弃，依旧是继续的依靠在西餐厅和翻唱的工作养活自己，直到遇到了他人生中第一个贵人李宗盛。年长周华健2岁的李宗盛十分欣赏周华健独特且充满了质感的嗓音，便将他引荐进入滚石唱片担任制作助理。进入滚石的他默默地在最底层岗位上努力，工作之外开始精进自己的唱功。功夫不负有心人，周华健的努力开始被更多的人赏识。短短的几个月之后，他开始收到了不少广告歌曲的邀约，连他自己都没有想到给雷诺汽车唱的那首新的方向出人意料的火了。而滚石唱片公司随即决定给周华健出唱片，并且由李宗盛给他操刀制作他的首张个人专辑《新的方向》。老板说，发现那首广告歌是你唱的。我说是啊，就是刚刚那首汽车广告。他说，哎，那你还唱了其他什么广告歌？我说很多，
把它全部收集过来好不好？我们搞不好就用广告歌全部变成完整的歌来出一张唱片。那去开会了，开会的时候，那个老板，其实我写了很多歌，如果有幸可以出完唱片的话，就用一些我自己的作品吧。那他就找了李宗盛来做我的第一张唱片。从此，周华健年轻的心满载着一路上的理想，开始了不断的飞翔。1991年，已经收获了台湾金曲奖和马来西亚金唱片奖的周华健，凭借着一曲《让我欢喜让我忧》，开始火遍了大江南北，唱片销量迅速的突破了200万张。而那个时候，周华健已经31岁了，而国民歌王的道路才刚刚开始。婉转清扬的曲风，求而不得的忧伤转化，在周华健独特嗓音的演绎之下，让看似平凡的歌词有了新的内涵。很快，越来越多的人被周华健特质的嗓音给吸引。次年发表的专辑《花心》，销量再次高达了400万张。即便是在四大天王包揽唱片业的香港，为香港影视作品演唱主题曲《刀剑如梦》《风痴笑》《神话情话》《难念的经》，便是这一时期的作品。97年的《难念的经》，更是让周华健彻底是火遍了两岸三地。小众的西班牙弗拉明歌曲风，在周华健的明亮的嗓音独特演绎之下，更是接近了金庸的武侠气息。随着音乐的响起，刀光剑影、恩怨情仇在眼前是一一浮现。支柱，那就是他的妻子康翠兰，在西餐厅相遇，一同经历过低谷与辉煌，也是康翠兰在周华健低潮时期的鼓励，让周华健义无反顾地坚持下去。97年那首《一路一起走的朋友》，更像是对二人感情最好的赞歌。终有梦，终有你，在心中。60岁的周华健已没有了当初清亮优雅的嗓音，岁月磨练
声音逐渐沙哑，不过只是沙哑，不是沧桑。而这种沙哑如冬日午后的阳光，细细密密的温暖依旧抚慰人心。我是小鹿，今天周华健的故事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